近日，知名女演员王琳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了一张自己22岁时的老照片，瞬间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。照片中的她青春洋溢，笑容灿烂，展现出了与现在不同的魅力。在90年代，王琳曾在苏联留学，这段经历无疑为她的气质增添了一抹独特的色彩，同时也给她留下了许多美好的青春回忆。回国后，王琳很快迎来了演艺生涯的高光时刻，她出演了央视年度大戏《情满珠江》。该剧以改革开放为背景，讲述了年轻人自主创业的故事，一经播出便受到了全国观众的喜爱。王琳在剧中饰演的张悦美一角，以其敢想敢干、聪明伶俐的形象深入人心，她也因此火遍了大江南北。王琳的这次分享不仅让人们看到了她年轻时的风采，也勾起了大家对那段逝去时光的怀念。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，王琳会继续用自己的演技和魅力为观众带来更多精彩的作品。